男人携带违禁药物上飞机，他被安检要求没收药物。男人情绪激动地拿出刀，威胁安检退后，但他说的俄罗斯语让美国人听不懂。安检员差点就要拔枪将他杀了，幸好维克多阻止了安检员开枪。他用俄罗斯语和男人沟通，让男人乖乖放下了刀。男人却突然跪了下来，向安检员求情。原来那些药物是他买给父亲治病的，但铁律无情，他必须得把药物留下来并离开。男人不愿意，只能被没收刀具和药物，随后就被押送走了。但维克多心疼他，所以故意说自己翻译错了，那些药物是男人买给山羊吃的。但安检员识破了他的谎言，把哭闹的男人拉走。但男人随即改口称药就是买给山羊的，让安检员终于相信了他。男人喜极而泣地拿回了药，高兴地亲了维克多的额头表示感谢。但安检员却压着维克多的后颈质问他。虽然维克多被安检员憎恨，但机场的工作人员都因此对他刮目相看，因为他救助了弱小无助的人。几个月前他也曾是一个弱小无助的旅客。维克多看到新闻播放自己祖国发生动乱，变得生灵涂炭不堪入目。他在异国他乡的机场中忍不住哭泣起来。维克多得知自己的签证作废了，只能滞留在机场。他在废弃的登机口熟睡过去，在人来人往的卫生间中洗澡，穿着睡袍在机场中走来走去。每天他都会去签证中心问询，但每一次得到的回答都是拒绝。工作人员在监控中看到他邋遢的样子，认为他会影响机场的形象管理，所以想把他赶走，于是怂恿他可以在门卫不在时逃走。但维克多发现监控一直在追踪他，所以故意躲了起来。 Where is he? Where is he?没想到维克多直接对着监控器示威，表示自己就要等到签证发了才肯走。接着他找到了一份临时工，将没人用的行李推车推到归还处，就可以有钱赚，他就不用再吃剩下的罐头了。维克多还要解决语言的沟通问题，由于他的英语说得很撇脚，所以得学好英语。但工作人员又要给他设陷阱，将推车的工作安排给别人做，剥夺了他的谋生之路。维克多只好吃饼干维持存活。不过灰心丧气的他也有别样的机遇，他遇见了一个面熟的女人。原来之前在他踩着高跟鞋摔倒的时候，没有人愿意帮助他，只有维克多出手相助。他搀扶着狼狈的女人坐好，但女人急着要去赶飞机，还得维持空姐的形象，即使高跟鞋的鞋跟都断了，也得踮起脚跟走路。接着一个老男人来接走了他，这一回空姐在打电话被维克多看见了，他走上前偷听他的谈话内容，才得知他一直在做老男人的情人。为了见到他，空姐还倒了班，却被老男人以陪妻子的理由拒绝见面。Don't lie to me, okay?I know for a fact you took it to Rome last weekend.挂断电话后的空姐开始抽泣，维克多递给她一张纸巾安慰她，随后就假装拿起了电话拨通号码，但她只是在偷听她讲话。空姐不受控制地开始暴走，大骂男人都是骗子。维克多赶紧提醒她小心摔跤，毕竟上一回她才在相同的地方跌跤。女人忍不住发泄自己的委屈，维克多耐心地安抚她的情绪，随后两人便结为了朋友。只是维克多对她隐瞒了真实身份，谎称自己是建筑师。女人邀请她一起吃饭，但她身无分文还无法出机场，无奈之下只好拒绝了她。在询问服务员一顿饭的价钱后，维克多就有了赚钱的动力，为了能和喜欢的女人吃一顿饭。但是由于维克多没有正式身份，机场中的工作岗位都无法聘用他。心灰意冷的他在废旧的登机口发现了一面墙，于是打算自己绘制设计墙纸。第二天一早他就打工造成了，前来装修墙面的包工头发现了他的天赋，认为他是个可以招聘的人才，于是维克多终于得到了一份工作，他也乐在其中。不过好景不长，工作人员的上级要来视察，检查机场的各项工作。一想到还有个不省事的维克多，工作人员务必不能让上级看到他。他居然非法把维克多给囚禁了起来。当上级来巡查的时候，工作人员正在为检查出违禁物品而得意，下一秒就发现大事不妙了，原来就是带了违禁药物的旅客闹事，还是维克多出面才救了他一命。从此维克多的事迹也被机场的服务生们熟知，大家都对他心生敬佩。一个红衣男子见到他每天去签证中心，于是找到他想做个交易。原来红衣男子暗恋签证员，想让维克多帮自己多了解点他的兴趣爱好，作为交易他会带给维克多吃的食物。维克多一口答应下来，每天去签证中心时就问他一些问题。 Officer Torres, you like the films, movies? Not so much. 在吃晚饭的时候，维克多就会把获取的消息告诉红衣男子。 Woman, she's a tricky. She's a tricky.Doomsday Machine。 红衣男子高兴地手舞足蹈，一来二去他和维克多也成为了好朋友。签证员意识到有人在指使维克多做事，于是问他到底是谁。维克多如实告诉了他另有其人，但没有点破红衣男子的身份。就在他吃饭的时候，维克多的传呼机响了，这很可能是通知他签证可以办理了。
于是他紧赶慢赶来到了办公室，但没想到的是工作人员还想把他赶走。原来他可以帮维克多申请离开机场，只要他惧怕回到自己的祖国。但没想到维克多一点都不怕，看来他真是油盐不进，哪怕工作人员给他出谋划策也不会采纳。维克多大惑不解，因为那毕竟是他自己的故乡，即使被狂轰滥炸也是生他养他的地方。It's home. I'm not afraid from my home.工作人员无话可说了，这样他也没办法让他离开机场去纽约。毕竟在一开始他就不想让维克多好好离开。在美国的肯尼迪机场，每天都有数以万计的旅客经过此地，在川流不息的人流中总有不经意的惊喜。维克多最初在这里落地后准备办理入境手续，却被工作人员拦截了。由于他是一个东欧人，英语讲得并不利索，所以只能用蹩脚的英语沟通。原来他的祖国发生了政变。 Now most of the dead were members of the presidential guard.在惨烈的情况之下，维克多的祖国已经变成一团糟。他听着翻译告知的情况，并没有明白。于是工作人员把薯片比作他的祖国，再用一个苹果使劲锤爆了薯片，薯片直接溅到了他的身上。工作人员尽量让他明白祖国的变化。So all the flights in and out of your country have been suspended indefinitely.由于边境都被封锁了起来，维克多的出国签证也作废了。没想到一下飞机就成了一个没有祖国的公民，维克多真是太倒霉了。在一系列的变故和证件作废的情况下，维克多只能成为一个无法被接受的人。他就像是无家可归的流浪猫一样，但他显然还因为语言不通无法认清事实。哪怕工作人员再三强调 And the thing is you don't really have a home. You don't. Technically it doesn't exist. 直到他被安排到机场的大厅，才看到新闻上祖国的相关新闻，眼看自己的祖国变得生灵涂炭，他无法忍受地哭泣起来，但他却无能为力。维克多感到非常害怕，着急想打电话回家，但是他身处异国他乡，也不会使用跨国的电话卡。他向旁人求助，却没有人愿意帮助他。无奈之下，维克多只好接受了滞留机场的安排。他灰心丧气地留在这里，却因为空姐的出现而改变了状态。这天他决定给下了飞机的空姐一个惊喜，于是准备了一个烛光午餐，好让空姐和自己有约会的机会。终于和空姐说明自己的心意后，他们一起把传呼机扔了出去。维克多成功和空姐开始了约会，同时也帮红衣男子准备礼物。只见维克多将结婚戒指交给了签证员，签证员和红衣男子结为良缘。但维克多和空姐的感情经历较为坎坷。首先工作人员告诉了空姐真相，即维克多只是一个滞留机场的旅客罢了。空姐因此也不再信任他，反倒对维克多发脾气。直到维克多拿出了他精心准备的喷泉礼物，让空姐大吃一惊。毕竟没人男人能用心做出这么浪漫的物品，这让他心动不已。随后维克多和他坦白了一切，也让空姐备受感动。第二天一早，维克多就得知了好消息，他的祖国停止了动乱。维克多和朋友们庆祝起来，但空姐却离他远去，他的情人回来找他了。也许这就是命运。当他终于鼓起勇气去纽约完成父亲的遗愿时，所有人都在帮助他。经过了九个月，他终于走出了机场。他坐上了出租车奔向爵士酒吧，找到了爵士乐手，得到了他的签名后，也就集齐了父亲的签名遗愿。 I am going home。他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能够迈向新的起点。这不一定是磨难的结束，但一定是幸福的终点站。